要说娱乐圈中最干净的女明星，其实真是屈指可数的。不过陈慧琳就占据一席，很多明星进入娱乐圈其实就是为了赚钱，但是陈慧琳进娱乐圈却是因为个人爱好，当然主要还是因为她的家庭背景深不可测。虽然陈慧琳已经生下了两个孩子，这身材却依旧是保养的超级好，可谓是天使的容颜，魔鬼的身材啊。如今44岁的陈慧琳依旧保持着高贵优雅的姿态，这件礼服这么一看还是很上档次的感觉的。但是这一个侧身近照突然就变样了，背后更像是只用夹子夹住一样，让人不禁担心万一衣服脱落怎么办。不过当他一转身，观众立即大呼上当受骗了，其实他穿得很严实啊。前不久陈慧琳为某珠宝品牌开衫剪彩，为醒世点睛，不过如今44岁的他看起来身材还是超级好的，能够有幸邀请参加剪彩活动，人气都是非常高的，这样会带来很大的流量，在这一点上还是看得出来陈慧琳很有发言权的。